원숭이한테 먹이를 주지 마십시오 이렇게 써있네. 너무 웃긴다. 나랑 그럴싸한데. 여기 자연 풍경은 되게 좋다. 나갔다 반대편 갈만할 것 같은데. 피곤하지 않으면 한번 가보는 걸로. 分别是海军部队、空军部队，还有陆军部队，还有我们一个移民部队。移民部队要主要是在这一边哦。在这里的话，首先的话，欢迎大家来到我们这个本地龙虎山观旅游哦。在这里呢，要代表龙虎山上。地雷呢，就是那个猴子的那个粪便啊。因为这些猴子啊，它们随意大小便呢。你看开始来了啊！这种呢就是空军部队第一个猴群出来的这个侦察兵，这也是土匪来的啊！土匪，这个叫脱毛哥。他看来游客裤都比较鼓，他首先是先看我们的裤兜，看我们的双手是不是有湿的。一旦我不在大家视线之内的话呢，这个猴哥就立马开始展开行动了啊！各个游客过来都会搜身检查一遍先。 포즈를 취해주네. 客的食物呢？但是的话呢，一般我们的食物带入这的话，都逃脱不了猴子的那个双手的，逃脱不了他们的嘴、双眼，猴子的眼睛火眼金睛啊，哪怕你裤兜里面有的话，是他都知道。头路，一条一条的，光溜溜的。那个就是猴子走的那个高速公路了。看到没？船上有一只非常。那一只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他们오, 400년 된 나무네. 아이고. 桥上也是一道弧线啊，我们桥上这边呢可以打卡拍照，下方右边那边有一个小水坝，一个小水坝。我们这边那边是龙山了，江了准备为龙山了，那边是龙头、龙身、龙尾，没有是那么爬行的吧？龙虎山的有来迎这些山区猴子，这帮是保安队的。那也是。不能指啊，不能指他啊。 手不要指他喽。老爸看那点，老爸看那点，很容易被抓到。我以为是外星人们打来呀。带走一个小队长啊！咦，大個嘴子，原來肚子呢？有啊，我们游过来啊。游走。要注意这个距离呢，不能跟猴子四目相对了啊！这个距离，就会被猴子抓伤的啊！这个距离啊，看他一眼就得了。 不能多看两眼，如果两眼就被抓了。每个猴群啊都是有着自己的本领和特点的。哇，진짜 많다. 对，你看。 와, 这么多。带着宝宝的这种小猴。 안녕 얘들아. 4月份啊，5月份、6月份出生的小猴子。这个叫甜甜，非常有灵性的。哦。来，我摸一下小孩可以吗？摸一下手呢。摸一下小朋友呢。你看。 哟，多乖啊！哇，这叫5·1那天生的啊，金黄的。哇，我是工作人员，我跟他关系好，他跟我玩的，你看。不仔细看，按这马楼有点像外星人。这只小朋友的话呢，已经有3个多月大了，这一只，他老妈叫甜甜。哦，哎，摸一下你。乖啊。 你看，乖的，不给了，不给摸了。来了，我们也走了。 와. 为什么？你看包。我们在前面了啊，来，我们就往上走了。
猴王应该也要下来了。哇，走吧走吧，来，那搁上了啊。好，这个可以拍了。他们就是背着小猴的哦，就是屁。他们要出去玩了，猴子也贪玩了。既然没有游客上来，他们要出去玩了。这个不好看，有点红。我以为绿。对呀。有不红啊？有屁股红就说明他们进入到这个季节性的交配时间了。对，出来找有仔有女了。啊？原来被树上吃，拿那种树叶吃，那种嫩叶吃，素食为生啊。우와. 小顶顶，小心，不要靠太边，走里面点对，旁边玩。对，来，我们就武则天呢？不见了，找不到了，不出现了。这个是皇后了，妈也可以首领啊，太子妃这一只。我觉得可以说是慈禧了。来，我们就往上面走就可以了。呀，我们有，你看那只小的，好小一只，才几个月的。你看它听到它声音没有？听见了。像鸟叫呢，不有点像鸟叫呢。哇，可别踩他们放地雷啊！往前面走啊，我们走到前方的这个贵司法里面休息，里面有非常多有凳子坐。不要踩到它垃圾雷。贵司法里面呢，大家可以体验到我们与猴子们零距离的逗猴喂猴一个乐趣了。哎呦，这是三当家，这个叫吕元宝哦，三把手。以前大圣。二当家在这里哦，猴王没见到，猴王因为搭在树上去了。下面太热了。那是二当家了，在左边那个树旁边这里，可以坐在那个凳圆圆的地方这里，靠近这个大树旁边，这是二当家李元霸，猴王的儿子哦，也就是王爷。这个啊，就这个了，这个是空军部队二当家李元霸啊，猴王的儿子。你看，小猴帮大猴。做羽毛发，他们在找什么东西呢？找一些岩珠啊，一些昆虫来吃，都现在很干净的，没有虱子的。好了，大家进来吧，我们往前面这边走啊，到里面来休息好一点，外面猴子数量太多了。我们的话，往这边待待时间。 원숭이 봐, 엄청나다. 관리가 되게 잘 돼 있는 것 같네. 전에 갔던 데는 엄청 지저분했는데. 如果你猴王也上来了吧，猴王。我们这里打这个아, 终于到这了。원숭이를 위한 철창이 아니라 사람을 위한 철창인데 여기? 오, 我一看就长得壮啊！那个大只那个毛发非常亮的，我就觉得知道那个泰国。知道的，这叫驴。我先出去，谁想到是谁的？真有想法，扔远点。直接扔到他手里。哎。小的两个呀。 你丢的话，出去了拿不了的。这两只猴子小时候一样大，那只他妈妈放了，这只一放。像什么？来，我看你们这什么？对，中国地图啊，中国台湾在哪个地方呢？看得出来吗？这里看不出。中国台湾在下面这里啊，台湾在这里，台湾在这个地方啊。走走，不怕。这是我们景区有个免费镜头，看一下的。 对，来，我们一家来，一起来，跟鲁花八戒拍照，互动一个镜头。来，到这里看镜头，1、2 ，OK。
OK，过去吧。好了，下一位呢？每个人都站上去，站我有人站上，不要紧的。免费拍照啊，看镜头。OK。来，下一位呢？来这位过来吧，你下跟五方八戒是免费照。来，免费拍镜头啊，看镜头，1、2。OK。不然，每位一起也可以，一起也可以。来看镜头啊，免费拍照，看镜头，1、2。OK。来看镜头啊，免费拍照，1、2。OK。你呢又大等咗，哎呦，馬路啊，又嚟咗啲馬路，我們就是馬路呗，那麼會。야, 내 손 아파. 아유. 그만해, 그만. 뭔가 되게 별거 없는데 뭔가 재밌네, 여기. 뒤에 있는 꼬마가 사진 안 사준다고 기념사진 막 투정 부리는데 자기 평생의 첫 사진이라고. 吃过花生，包着吧。来，这边2位。哎，水墨竹，好好的翻译。我那边消防栓是不是？快来了。把烧到小黄瓜。消防栓的。这个水还是。我们的手机啊，贵重品要抓好安稳啊！出发下去就是观赏这两岸的风景。猴子来了，大家有没有吃的？该准备好这个弹药了啊！来点实际的。都是10块钱，都是一样价格的。然后你踩到筐里，不要下手，手机不能放筐里啊。面念，1米外的距离啊，不能给它捞到，它能捞到，它都不捞后了。不能砸上面，对，就直接丢就行了。拿5个丢过去，它下来之后再丢1颗就可以了，站起来丢，到那边去丢。看到猴哥了吗？呢，丢猴哥那方向去。丢鱼呢。来了老弟，来了老弟呢。哦有啊。鱼是啊，鱼也吃啊。给你。继续丢1颗，它就下来了，一颗一颗跟着游。我也想试试。如果让鱼下来，丢多的鱼。好大的鱼在吃。哇，像它吃蛇一样。来，哥们，来吧。你小心点啊。好牛啊！来吧，来吧。再给它一颗一颗的给它跟着船游。里面的也可以出来，但是要丢到后面去多一点还得。哪后面？丢到里面去一点。上面一个。丢3、4颗过去。对了。我靠！哎，回去了，丢一个。不是，在这儿给你。好多鱼。你有，你。来了，下来了。再丢给后面那个1颗。啊？不会是海军真会游？这里。你扫一下啊。那是小猴。鲤鱼。是鱼啊。突出的那种小路啊，那个猴子经常走的那个猴子的道路了。对，还有个虎山可以过去游玩的。不玩了。不玩了。下午还有活动。你这么调皮啊？我还以为。
저거 뭐야? 아, 好牛逼啊！哎，可以啊，还跟他互动，还跟他在讲，哎，不动止它摔下来吗？不怕，他足够灵活，这好像猴王啊，还够啊，这样。还有点肥哦。 얘네들 카메라 찍는 거 이렇게 잘하네. 是这样做哦，不要晃。好，准备吧，准备到了。刚才怎么进来？哎呀，就是这样的。对。后台是我的。哦， 여기 이쁘다. 기분 되게 특이하다. 네. 용왕산 반대편 산을 갈 수가 없네. 꼭대기 한번 올라가고 싶었는데 욕심이 좀 가했나? 신발도 좋지 않아서 올라가다 미끄러질 것 같아. 돌아가자 이제. 还要拍视频是吗？ 진짜 많이 바뀌었다. 오.